一只蚌张着壳时，一只鸟用嘴去啄蚌肉。蚌猛合上壳，钳住了鸟嘴。鸟说：现在没云，应该不下雨。明天不下雨，你就会死。蚌说：我今天不放，明天不放，你就会死。两个谁也不放，越来越累。渔翁从远处坡上看到，就划船来，把他俩抓去。派儿子请来村庄内外的人，吃了顿好饭。